请欣赏采访界的泥石流。我觉得鹿晗虽然第一次来，但是看得出来非常用心。今天这些造型先给大家介绍一下。啊，这个造型吗？嗯，这个造型很有感觉，很适合。其实我是个屌丝，我也不太懂。这个得问我的那个服装的姐姐，她就很懂。我现在要一一介绍，我也这样穿。嗯，我就只知道凉快，穿得好看，好看凉快。我想请问蜜姐，下次穿高跟鞋的时候，能不能先证一下我们陆哥的身材？亚文哥不是在戏里就经常穿皮衣吗？嗯，就是这种，就这种啊。完了以后我也穿过，在啊，虽然是在 MV 里边，对，还有包括就是讲的是，因为你这么说有点感觉你是在演绎我的童年吗？对。啊，好，这个对是一个过渡，对，是个过渡词，对对，那个，对，我要对，继续说，继续说，对，我说什么来着？啊，没事，穿皮衣，对对对，对不是 ，OK OK OK OK， 啊，就里面还有一段歌词我特别喜欢，对，就是。就是刚才里面经常有的像，就是我的受过的伤都是我的成长，完了以后，武器就是我紧握的梦想，这些歌词我非常非常的喜欢，我绝对，哦，谢谢。让他说吧，别打断。哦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这首歌特别好。好，可以鼓掌了。对对对。但是进去其实是不会弹吉他的，是吗？哦，对对，一点不。然后导演说你特别神速的就学会了，然后立马就可以弹了。没有没有，弹的还是弹的不好，就会就背了一下手指。他这是谦虚吗？他就觉得弹的好吗？哎，那个陆哥。也就是因为就是你第一个电影，然后我想给你一个加油的抱抱，可以吗？你们先聊一聊，你们沟通一下，沟通好了我给你一个答案。